嫦娥呢？我的嫦娥妹莫妹了，呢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求你了，真的，真的，快点，莫了，快快快变嫦娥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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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嫦娥妹妹呢？嫦娥妹妹，嫦快点，娥对对妹对对，妹。那这里这里，嫦娥在这里，嫦娥在这里，快点过来过来，这里这里。哇靠！原来你就是嫦娥妹妹啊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走走走，过来，找跟你着找我走，的可走走走，辛这苦了里这呀！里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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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里，找你找的可辛苦了呀！哪里有那个知道啥？吗？给他那个啥、已经被玉皇大帝许配给我了，你知道吗？表弟，这个嫦娥失忆了，你要表白，向她表白一下，她才会记得你，真的，不然的话，她就不是你的老婆。嫦娥，前几天我天天帮你晒太阳，你看我晒的都跟个非洲人一样的，难道还不记得我吗？想起来了吧？想起来你就点头，对，想想起起来来了，就你点点下头，头。啊，我操，想起来了，这桩婚事看来有戏。那走吧，墨兰。那是啥时候洞房啊？小鹅鹅。墨兰，快点带你的后裔去洞房吧！真的，真的。赶紧带你的后裔去洞房。你要跟着这个老头子跑啊？啊？没有没有。小鹅鹅，我在这呢，小鹅。哇，你看这个房子就不错嘛，连床都摆好了呀。哦，这以为我准备的。莫兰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！莫兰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！真的，真的，啊！干嘛？小弟，你个臭乞丐，你干什么？走走走，莫兰跟我走。虽然我长得有点老，但是我很有钱。你看一下，等一下啊！别跟他老头子。但是我很有钱，没什么用了，一把骨头了。莫兰，我年轻小伙子晒太阳。我，你看，走，跟我走。小鹅，小鹅。我走，我把表弟给关到黑屋里去。他，我跟你讲，他花言巧语。哎，梁慈，不要把表弟放出来了，不要把表弟放出来了，他是个妖怪，他是妖怪，他不能晒太阳，他是个假的。为人民立功。现在被当怪物关在这里。走，嫦娥，咱们两个。你们这些，你们都是些失足少女，我跟你们说，被这个老头子给骗了，知道吗？那个梁慈，那个我把你放进去，你把表弟打一顿。你跟着他走了，你以后就去。梁慈，去吧。种地。我给你把那个哈，我对我把你放进去，然后你给他打一顿再出来啊。这个人这么狗嘴里都吐不下牙。都是被迷惑了呀，你们能不能不要被？就打一顿再出来。人呢？人呢？表弟人呢？表弟人呢？哎，这里面怎么表弟变帅了？哎呀，富人保镖，富人怎么还有保镖？哎呀，我被富人保镖给打死了！完了！哎呀，你们怎么都这么……完了，我愚蠢，愚蠢至极！没武器的呀，这武器刚才给别人了，我怎么感觉梁慈是一个奸细啊？表弟人呢？表弟人呢？表弟你在哪呀？我在娶老婆，我在哪里？天天想着娶老婆。哎呀哎呀，等一下啊，给我趴下啊！表弟，你不后裔吗？后裔，你为什么还要人保护你啊？哎呀哎呀呀！大肥啊！你看看这个乞丐，他都说了他是个乞丐，你们这我小鹅你就愿意嫁给乞丐啊？我的天哪！那我也是乞丐，我也是乞丐。我比他还穷。你接下来不要动了哈，僵尸，接下来你什么都不要动了啊！哎呀，什么鬼？我的天，这个臭表弟啊啊，这个是假后裔，连个太阳都射不下来，赶紧给我吃牢饭去！真的是啊，骗，这样骗取我们家梁家妇女的感情，真的是，你这样敢骗小嫦娥？还梁家妇女？你个老头子，穷的叮当响，就是个裤衩子来骗人家的钻石套装。你们都被骗了呀！我哪里是穷的？孩子迷不悟啊！你看看他有什么用？都七八十岁吧，一个老头子了，地又跟不了，就只会讨饭。你找他？那个，你们都换女生皮肤吧，过来，我要把表弟给气死，我一个人讨两个老婆的。走走走，走，咱们洞房。年轻小伙子娶不到。梁慈，你换一个女孩子的皮肤。啊，梁慈换个女孩子，左右一个，右抱一个。啊，借给我，借给我，对，能量借给我，换个女孩子的皮肤啊。啊，那个，我看一下子你怎么办啊？我看一下子你。了解。啊？能借我一个吗？这种东西怎么能借啊？啊，表弟。到时候生个小后裔就还给你。
太过分，然后把他表弟还要自己跑到这小黑屋啊，真的是秀啊！走，我们去洞房，走。哎，谁打我呀？啊，这嫦娥是假嫦娥吧？怎么拿个平底锅在这里干什么？我是猪八戒的老婆吧？表弟，我帮你了，我把那个嫦娥就是关到家里去了，咱们两个人一起那个吧，好不好？咱们两个一起想一想这个老婆。啊！我老婆，你们都给我让开，自己家的事情我自己处理。哦，表弟，你想干嘛啊？啊！闭上眼睛，不准偷看啊！你干嘛？表弟，刚才就是我的苦肉计，我故意把小嫦娥放到这里面去的，就是为了引你过来打死你。啊、怎么样啊？哎，表弟，你怎么不点重生啊？啊！你快点重生啊！快点，表弟！我发现你好皮呀、啊！谁好皮啊？你不是说把他让给我吗？谁让给你啊？我的女人，你这一个老头子应付得过两个这种小女孩吗？表弟，你不要讲这种话好不好？咱们可是一个幼儿园，就是青少年的那个，等下搞得……是啊，你照顾得过两个人吗？照顾得了他们吗？啊？你自己都自身难保了，都快插氧气管子了，你还照顾别人？就在嫌弃我老着的事，我老哈。你再说一句啊，我老啊，我哪里是照顾他们两个，是他们两个照顾我。啊，你。